大家好，我是贝奇，欢迎来到贝奇说股。今天是2022年6月27日，星期一。今天的美国股市先涨后跌，走势有点让人心塞。上周星期五的那股猛劲，今天没有持续。虽然今天大盘指数跌的不多，但是和上周的走势相比，落差有点大。今天道琼斯收跌 0.20%， 跌幅非常小，只跌了 62.42%。标普500指数的跌幅 0.30%。只跌了 11.63%， 纳斯达克跌了 0.72%， 仅跌了 83.07%。三大指数今天的收盘跌幅都非常小。今天大盘股指在盘中的走势也是一回涨一回跌，给我的感觉是多空双方都不愿意在这个位置下手。因为这一周的周三有两个非常重要的经济数据将要公布，一个是美国实际 GDP 的年化季率终值，另外一个是美国核心 PCE 物价指数年化率终值，都会在本周周三公布。今天大盘指数不上不下，也说明上周大幅拉涨也没怎么吸引得到散户。散户不进场，机构不管是做多还是做空都不好下手。想做多，市场的热度不够；想做空，切入的高度不够，所以就出现了今天不上不下的走势。今天的成交量也已经回归正常，说明在上周星期五罗素重组之后，资金并没有陆续的进场做多。从技术面来看，纳斯达克今天是收在30天均线的上方，也就是股价还没有完全走坏，虽然收跌，股价的下方还是有支撑的，但是美中不足的是，它今天试图往上吃6月10日留下来的跳空下跌的缺口的时候，没有完全把这个缺口吃完，因此给大盘指数的继续上行留下了很大的隐患。再加上今天我们见到纳斯达克的 RSI， 也就是买卖强弱指标已经掉头向下。标普500指数的技术面的结构要略微差一点，因为标普500指数的买卖强弱指标 RSI 250都不过就掉头往下。我在上周星期五的视频里边也有解释过，美股大盘指数这一波的反弹上涨，最大的挑战就是标普500指数的 RSI。可是我们今天见到标普大盘指数的 RSI 刚刚点到50就想掉头往下，看到这样的走势，我在怀疑华尔街这一次是不是又在骗我们。其实上周不仅仅是摩根大通的死多头往上看涨 7% 的标普500，连摩根斯坦利这个死空头他也认同这个观点。不过美股大盘指数能否继续上涨，完全要看标普500指数能否进一步向上克服30天均线的压力，也就是3950的这个位置的压力，以及上方6月10日向下跳空低开形成的缺口的压力。而标普大盘指数继续往上涨 7% 的位置，刚好是上一波反弹上涨的高点4170的位置。我思来想去，不管是谁继续看涨这一波的反弹的高度，但他们看涨的位置也只是在4200点的下方而已。也就是说，不管是哪一个机构，摩根大通也好，摩根斯坦利也好，他们都没有暗示标普500指数涨完这 7% 以后还能否继续上涨。万一股指要是摸到了4200点的下方以后，又被机构从这个位置高位做空，那要是贪婪华尔街所说的这 7% 的涨幅的话，有可能会被深套。不过从今天的成交量来看，貌似华尔街并没有成功的调到散户的筹码，这是好事也是坏事。好的是我们现在散户变聪明了，坏的是我有点担心华尔街可能后面还会一点一点的拉指数，直到成功的把我们吸引进场以后才反手做空。总之，如果你不想做垫脚石的话，你就继续保持谨慎，毕竟现在大环境真的不一样。虽然现在市场打出罗素重组和养老金入市的这两张牌，但也不是免死金牌。我记得2015年 A 股2次崩盘的时候，也曾经打过养老金入市的这张牌，但是呢，股风过去之后 A 股照样连续下跌了好几年。个股方面， Coinbase 这个比特币交易平台被高盛下调评级到卖出，所以今天大跌了 10%。我觉得跟比特币相关的股票最好还是先悠着点。虽然今天 SEC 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承认比特币是商品，但是这不意味着将来比特币就完全解除风险。前面我提到过的比特币借贷平台 Celsius
已经进入了破产的准备。然后有一个叫 Harmony 的比特币初创公司被盗价值100万美元的比特币，这些事情都有可能会加剧比特币上面的恐慌。所以我还是重复那句话，在股市里边不要赚超出自己认知范围内的钱。这些股票一旦下跌，没有什么技术面可以讲，什么日线、周线、月线的支撑都是没有用的，唯一有用的是管住自己的手。另外一个个股想跟大家提前预告一下，这个 Shop 是加拿大的电商，它将会在6月29日进行拆股，一股拆成10股。这个股票目前已经跌回到了2020年崩盘时候的最低点，所以要是喜欢这个股票的朋友，可以留意它拆股之前或者拆股之后的机会。针对目前再次让我们陷入迷惑的行情，我今天反复观看了有华尔街现代利弗摩尔之称的投机大王 Stanley Druckenmiller 的采访视频。我在这里也想和大家分享一下，看看大家能不能从他最近的动态当中得到一些什么启发。就在今年的6月10日，刚刚过去的6月10日 Stanley Druckenmiller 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他说他在过去的6到8个月里边，通过做空固定资产类和股票类赚了一些钱，但现在赚钱变得困难多了。他所指的现在就是指他被采访的那一天6月10日。他的理由是，现在美国股市上面有很多股票都已经下跌了60%到80%，如果这个时候再进去激进做空的话，反弹一旦发生，有可能就会遭遇如砍头般的撕裂。他说他现在只是每天进来股市看一眼而已，主要是以观望为主。他也在等候一个更好的入场位置，他希望他再次有进场做空的机会，但是他也说，如果要是他抓不到这样的机会，他也希望能避免这一波的大跌。他也说，要是赚不到做空的钱，也不是这个世界上最糟糕的事情。How are you positioning things? Well, currently I'm very challenged. We were lucky enough to have made some money up until now, the last 6 or 8 months, primarily by having let me call it a matrix of short fixed income, short stocks, and not doing a whole lot in currencies and owning some of the key commodities, particularly oil and mistakenly gold, but copper. Things are a lot harder now because we're now getting definitive signals that the economy may be weakening, particularly at the front end. And while I'm not comfortable owning bonds, I'm much less comfortable being short fixed income to the degree I was 3 to 6 months ago when it looked like a much better risk reward. And even stocks, so many companies have been derated by 60 or 70%. And I've lived through enough bear markets that if you get aggressive in a bear market on the short side, you can get your head ripped off in rallies. So currently I'm coming in every day and I'm looking at my screen, but I'm pretty much taking a break. I'm waiting for a fat pitch. I'm not shooting at any pins, to use a golfing analogy. My anticipation is I will be going back to the short equity position at some point if the market affords me. If not, hopefully I'll just sidestep a decline. That's not the worst thing in the world. Druckenmiller 是华尔街中靠投机赚大钱的华尔街对冲基金的大佬，也因为他投机率非常准确，所以也被华尔街称为现代利弗摩尔。他在1988年到2000年间，给索罗斯的量子资金做了12年的资管。他也是一个知足常乐的投机者。他在1981年建立了自己的对冲资金公司，到2010年的时候，这家对冲资金公司的市值达到120亿美元的时候，他突然宣布关闭。至于关闭的原因，他只是说付出的情感代价太大了。我们肯定不明白为什么他赚得好好的，要突然关闭那一家对冲资金公司。但如果你要是在对冲资金公司混过，
我相信你一定能用非常人的推理想得到它的原因。对冲基金是用别人的钱去赚钱，管理对冲基金的人所承受的压力不是我们一般人能想象的。客户一旦给了你钱，他们能享受赚钱带来的快乐，但是不能承受亏钱带来的痛苦。赚钱的速度不够快不够猛的话，都有可能遭到客户的嫌弃。现实就是那么残酷。再者，投机能赚大钱，靠的全部是烧脑。投机赚钱的阶段，不只是做投机的人有常人所不能及的能力和水平，还需要投机者非常清晰脑回路，要能及时应对资本市场的各种变化，并且要第一时间做出正确的策略。投机者也是长期处于非常紧张的精神状态，所以投机者所赚的每一分钱，可以说都不是靠运气。但是做投机要长期保持脑回路清晰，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毕竟不管投机还是投资，人最大的敌人就是自己。如果要是赚到了钱不知足离场，只要有那么一次策略失败，赚到口袋的钱也有可能会被全数吐出去。所以我想 Stanley Druckenmiller 关闭自己的对冲基金公司，并且是在公司表现最好的时候关闭，完全是出于对投机情绪管理而所做出的决定。可见这个人是有多么大的自我控制能力。但是 Stanley Druckenmiller 关闭自己的基金公司之后，也不是就不做股票了，他是不帮别人做了，自己他还是继续做的。公司他还是保留的，只不过是他只玩自己的钱而已了，不玩别人的钱了，不帮别人赚钱了，自己的压力就小了。他对市场的分析和策略就更加淡定和从容了。换句话来说，没有来自别人的压力，他看市场就更加全面了，在判断方面就更加准确了。他在过去的6到8个月通过做空美国股市赚到钱，就已经验证了他对市场的判断几乎达到精准。过去的6到8个月，也就是2021年11月到12月之间，是美国股市冲向历史高峰的时刻，也是全世界的股民依然全力做多美国股市的时候。那个时候也是万达研究追踪到美国股市上面的散户日购买量达到7.5亿美元的高峰的时候。但是 Stanley Druckenmiller 就在那个时候悄悄做空美国股市。很巧的是，我那个时候也出过这个视频，还有这个视频，还有这个视频，以及这个视频。可惜那个时候留意到我的视频的观众为少数，不过能看到我当时视频的也算是缘分了。股市里边赚钱亏钱其实和情绪管理有非常大的关系。Stanley Druckenmiller 在视频采访当中，他说他现在要休息一下，如果我要是没有猜错的话，就应该是指他已经获利出局了。如果到现在他还拿着空单的话，那他是不会这样说话的。因此我觉得 Stanley Druckenmiller 已经在这个月的月初就提前做出了对美国股市大盘走势的判断。第6月初他的空单就获利出局，就暗示着市场可能有反弹。事实也证明，标普500指数从6月17日开始就拉开了反弹的走势。第二，他说他不着急进场，如果再给机会他再进场做空，就暗示着他依然不太看好这波反弹之后的走势。 Druckenmiller 这个采访视频长达1个小时，他在后面的采访当中，他也说美国经济有可能会在2023年出现衰退，但是他也很谦虚的说，这只是他的个人观点而已，不一定是现实的答案。至于美国经济会不会衰退，我想我们过2天就会知道，因为这个周三美国的 GDP 的数据就会公布。如果美国经济出现衰退的话，那美国股市6月17日拉起的这一波反弹大概率不能持续。但是不是会衰退，我们再耐心等2天。今天我和大家分享的 Stanley Druckenmiller 的故事，也不是想强迫大家相信他，因为他也不确定美国股市将来会怎么走，他也不敢100%就咬定美国经济一定会衰退。但是我觉得他赚钱的心态很值得我们去借鉴和学习。好，我今天视频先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要觉得我今天的视频还可以的话，麻烦给我点个赞、留评论，我们下次再见。